金宣武日前遭前女友爆料骗婚堕胎，审理三日，20日终于亲自出声承认自己就是 K 演员，优良形象瞬间毁掉，震撼各界。根据韩媒报道，原先经纪公司官网写有金宣武10月行程，网站在19日晚间突然出现问题，官网显示连接流量超过，现处于连接不上的状态，疑似整个官网关闭，又或者是官网被关爆。另外，广告商纷纷做出切割，目前至少有7品牌下架他的广告与照片。19日，娱乐记者李正浩在 YouTube 透露广告费内幕。自去年金宣武靠着韩剧《Star Up》我的新创时代人气上涨后，已接下10余家广告代言，一年最起码有50亿元的代言费，加上海岸村恰恰恰的爆红，代言费也涨了韩币2亿。也就是说，若他的形象毁了，除了手中的50亿的广告代言费瞬间蒸发外，还可能将支付高达2倍的违约金，也就是100亿韩元。演艺事业岌岌可危啊！